好，我们早上讲到就是说这个，就如果一是 effective 的话，那这个 complete linear system 是 embed 到这个 complete linear system 里面，然后它的 image 是这里面哦，然后 coefficient 都比一大的哦，这些东西这样子，所以你可以把这里面 coefficient 都比一大的那些东西如果譬如你要算维度的时候，那就是跟这个一样这样子。OK， 好，那所以我们现在就可以证明，第一个有趣的这个 corollary 哈，就 corollary 5.3，就是说我们有 criterion for base point freeness 哈，就是说你给我一个 line bundle， 我有一个若且为弱的这个刻画哈，然后它是用 linear system 的维度来刻画的，来跟我讲它什么时候是 base point free 哈。那所以 assumption 一样，就是如果我的 line bundle 呢，你给我一个 line bundle， 我先把它写成某一个 divisor 对应的 line bundle， 这是一定做得到，每个 line bundle 都对应到一个 divisor 这样子。然后呢，假如说我有一个 P， 是 in C， 我现在一样，这是在 on curve， 这是 criterion for base point freeness for line bundle on curve， 但是我说过这有高维的推广，就是即使不是 curve 也有这个定理的推广，只是说可能比较难叙述或比较难证明这样的。所以我们现在是 on curve。OK， 那这个定理说这个 P 呢是这个不是 base point， P 不是 base point of 这个 line bundle， P 不是 base point of 这个 global section of 这个 line bundle， 也就是说至少有某一个 global section 在这个点 P 是非零的，那这是若且为弱呢，这个 dimension D 减 P 这个Linear system 呢是等于 dimension D 减掉一，所以呢这个 hence 呢就马上你就得到 L 是 base point free， 因为我们前面讲过说你要看这个 line bundle 是 base point free， 你只要看这个 global section space 是不是 base point free 就好了，就是你不需要考虑这个 global section space 去想说是不是跟 session 选取有关啊，或者是说是不是跟那个 session 的 span 有关，其实你可以跟那些都没有关系，你直接看这个最大的这个 global section space， 如果这个 session space 是 base point free， L 就是 base point free， 那所以 L 是 base point free 就是等价于说这个 global section space 呢它是不能有任何的 base point， 不能有任何的 base point， 也就是说这件事情呢要成立 for OP 对吧，这件事情要成立 for OP， 所以就是这个 dimension of D 减 P 要等于 dimension D 减一，这要 for 任何的 P。OK， 所以它其实是比 criterion for base point free 还要更精确的，它不只是 criterion for base point free， 它其实还可以告诉你哪些 point 是 base point 这样，它是应该是 criterion for 这个 point 是不是 base point， 它是一个若且为弱 criterion for 这个 point 是不是 L 的 base point 这样子。 OK， 那这个就是它就是 corollary， 这应该没什么好讲的，就是 proposition 这个 5.1 或者说 corollary 5.2 的 corollary， 就 proposition 5.1 就是说你这个 proposition 5.1 不就是讲说这个D 减 P 这个 linear system embed 到D 这个 embedding 进去的那个影像proposition 5.1 说这个 embedding 进去的那个影像，也就是说这里面的那些包含 P 的那些 divisor 在这里面，然后包含 P 的那些 divisor， 这是它的影像嘛那个东西 proposition 5.1 跟你讲这个东西的维度是如果是 base point 的话，如果 P 是 base point 那就是等于全部，如果 P 不是 base point 那就是全部减一，这是 proposition 5.1。 但是因为这是一个 embedding， 所以那个 linear system 就是包含 P 的 D 里面 D 这些 linear system 里面包含 P 的那些成员，其实跟这个东西是同构嘛，因为这是一个 embedding， 跟这个东西是同构，所以你可以改用这个，就是你那个 linear system 就可以改用，至少 dimension 可以改用这个来弄，所以是这样子，这个就是这个 corollary， 就没有什么。然后所以就是说我们只要有办法算这种东西，就这当然 也可以改写成直接就是你用 global section 来写也是一样，就你也可以改写成 C 然后就是 OC 的 D 减 P 的要等于
dimension 的 gamma c o c d 哦减一哦，这个跟这个当然是一样的，因为这个是比它多一，然后这个是比它多一嘛，哦，所以这个等式跟这个等式也是等价的，所以你如果用 section 来写，就是写这个，用 linear set 来写是写上面这个哦。但是不管怎么样，就是说这个 criteria 只要你可以算，只要你可以算任何一个 line bundle 的 global section space 的维度，只要你有某种方法可以算任何 line bundle 的 global section space 的维度，那这个 criteria 就是有用的，就是如果你能算这种 global section space 的维度，你就真的可以去检查这个 criteria 这样子。OK， 好，那接下来就是那 very ample 呢 ？very ample 的话，就跑像 5.4 是第一步，就是说至少我可以先看什么时候 file 是 injective， 你要是 embedding 至少要先是 injective， 所以跑像 5.4 是说，就一样前提一样，有一个 line bundle L， 然后一样你就取一个 divisor 去代表它，取一个 divisor 去代表它，然后我假设它已经是 base point free， 假设 assume 已经 assume 它是这个 base point free， 所以它可以定义 morphism， 已经先这是先决条件，你要先可以定义 morphism， 然后你就令这个 phi 呢是它所定义的 morphism， phi 是 c 到 pn， 这个是 morphism defined by gamma by 所有的 section， morphism defined by所有的 section of L， 所有的 section of L， 也就是以我们旧的记号，就是这个就是 phi gamma cl 啦，以旧的记号是这样，但是我现在不想写那么累赘，因为等一下还要一直写 phi， 所以就把这个东西叫做 phi 这样子。OK， 就是整个 global section space 所定义的这个 morphism， 我把它叫做 phi。OK， 那他要问说这个 phi，首先这个 n 呢，当然是 where n 是等于这个 n， 这个 n 当然一样，就是它的维度减一，这是 dimension gamma cl 减一，因为你是取它的一组基底来定义的嘛，所以然后摄影空间的话要再减一嘛，这样 OK， 所以这也可以说就是 dimension of linear system d， 也可以说是 dimension of linear system d。 好，那这里要说的是这个什么时候呢，它是injective， 那一样这个 criterion 其实是更精确，它不只是说 injective， 它是可以说什么时候两个点的影像会不一样，就是如果 PQ 是 C 里面的两个点distinct， 然后 P 不等于 Q， 两个 distinct point， 那什么时候呢 phi P 会不等于 phi Q，什么时候 phi p 不等于 phi q， 那他是说这个是弱且为弱，所以一样有一个用 linear system 的 dimension 来刻画的 criteria， 就是 d 减 p 减 q 这个 divisor 的 linear system， d 减 p 减 q 这个 divisor linear system 的维度必须要等于 dimension d， d 这个 linear system 维度减2，这样 OK， 所以 hence 呢，你要 injective 就是这件事情要对 for all distinct pq， 所以 hence injectivephi 是 injective 呢，就是这件事情要对 for all distinct pq。 for all pq cp 不等于 q， 好，所以这一样就是说只要你可以算这些东西的话，那这就是一个有用的 criteria。 好，那这个的证明的话，一样，首先根据就是一样根据跑远 4.7， 就是 d 减 p 减 q， 这个一样有一个 embedding 到 d 里面，就是一样的跑远是 general 的嘛，它是说 d 减掉任何的 e， 这都有 embedding 到 d 里面嘛，哦 ，e 是任何的 effective 的东西，而且这也是不限维度啊，这是任何的 variety， 不没有在 curve， 就任何的 variety 不限维度这样。他说这个只要 E 是 invited， 这个 complete system 是 embed 到这个 complete system， 然后它的影像就是这个 complete system 里面那些coefficient 大于等于1的那些成员，这样子，所以我 apply 是这里的话，那这个东西可以 embed 进去， embed 的 map 一样就是加 P 加 Q 啦，就是加 P 加 Q 就是 embed 进去的 map，
然后 embed 进去后的影像就是这里面那些包含 P 也包含 Q 的那些成员，就是这里面的成员都是一些 divisor effective divisor linear equivalent to D， 然后你去看它的 support， 我看它是 effective divisor 嘛，所以它没有 pole 就只有 zero， 那个 zero 要有 P 也要有 Q 这样子，这是那些成员在这里面有 P 也有 Q， 在 P 跟 Q 都有的那些 divisor 是这个 map 的影像，是这个 map 的影像，所以这个 linear 这个 complete system 跟那个 not complete system 一样是 isomorphic 维度一样啊等等的。OK， 这个是第一件事情，我觉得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这个你要把它想成就是这里面的一个 linear system， 它是这里面那些 vanish 在 P 也 vanish 在 Q 的那些家伙这样。所以这维度当然比较小，这维度当然比较小。那问题是说这个减二就是减二弱且维度它是 injecting 这样的事情。所以一样我们要看说那这个的维度就是。在这里面那些既 vanish 在 P 又 vanish 在 Q 的这个 linear system， 它的维度到底比它小多少？那你要是记得我们前面算说这个 D 减 P 这个人的维度是比它要小一，如果 P 不是 base point， 然后跟它一样，如果 P 是 base point， 那个时候是怎么证的？那现在就是一样的方法，现在就一样的方法，就是说你就是考虑这个一样是先。拉到 section 的 level， 一样先拉到 section 的 level， 就是在 section 的世界的话，这个对应到的 section 就是所有 L 的所有的 section， 这个它对应到的那个 vector space， section space 就是所有的 global section， 然后这个 embed 进去那个影像就是那些要 vanish on P 要 vanish on Q 的那些 section， 是它的 subspace， 又要 vanish on P 又要 vanish on Q。所以你可以把这个表示成一个 kernel， 就是你考虑 evaluation map， evaluation map at P product evaluation map at Q， 所以这个是达到 LP product LQ， 两个 evaluation map 的 product， 所以它就是你给我一个 global session， 我就 evaluate 在 P 点，然后 evaluate 在 Q 点，OK， 那这个 map 是 linear map， 然后它的 kernel 就是那些 global session 要 vanish on P 又要 vanish on Q， 所以它的 kernel 是一个 subspace of 这个 global session space， 然后那个 subspace 对应的 linear system 就是这个 embed 进去那个影像，好的 ，OK， 好，所以这个这样子看的话呢，那这个 dimension 什么时候是比它少二？那就一样是这个要 onto 哦，这是弱且弱，所以你就得到，这个 dimension of D 减 P 减 Q 哦，这个什么时候是比 complete 的要少二哦？这个 linear system 什么时候维度比 complete 的少二？那就相当于在 vector space 的 level， 它也是维度要少二嘛？因为在 vector space 的 level， 它是比它多一哦，就是它们个别的对应到的那个 vector space 都是多一嘛？哦，这个对应到是 complete vector space 维度比它多一，这个对应到的 vector space 维度也比它多一嘛？所以这个等式，如果说它是它减二，那对应的 vector space 也是减二嘛？哦，就是就好像刚才这边我说这个就可以，这个跟这个是一样的嘛？哦，这个。Linear system 如果是这边是减一，这边还是减一，因为这两个就各自都是差异这样子，所以你这个等号要成立呢，就是弱且弱这个 evaluation map 的 kernel 那个 subspace 维度要比这个 complete 的这个 space 要少二所以就是说这要 onto 因为这边是两维的，所以这是弱且弱，这个 evaluation map 要是 onto。所以到这里都还是跟刚才一个 point D 减 P， 好，现在是两个 point， 刚才一个 point D 减 P 也是这样嘛，我觉得完全一样，没什么差别哦，就只是刚才是一个 evaluation， 现在是两个 evaluation， 就是这样而已哦。OK， 好，那 OK， 那这怎么跟这个 injective 拉上关系呢？或者说怎么跟 5P 不等于 5Q 拉上关系哦 ？OK， 那就我们要分析一下哦，这个 onto 这件事情哦，就是。分析一下这个 linear map onto 这件事情。首先呢，因为我一开始已经有 assume L 是 base point free， 一开始有 assume L 是 base point free， 也就是这个整个 global session space 是 base point free， 这个整个 global session space 是没有任何 base point 的。OK， 所以表示一定有一个 global session 它在 P 点是非零的。因为如果每个 global session 在 P 点都是零，那 P 就是
它的 base point 嘛 ，P 就是这个 global time space base point， 也就是 L 的 base point， 但是我说 L 是 base point free， 所以这个 since 这个是 since 它是 base point free， 好，所以会存在呢，一定存在一个 global section， 它是在 P 点是非零，一定有一个 global section， 它在 P 点是不等于零，OK， 所以就是说，这个 linear map 的影像，我知道一定会包含某一个值是这边是非零，那这边我不晓得，但是这个非零，那所以你如果要说 onto 的话，我只要能够说一定也会有一个，就是说零，然后某一个非零的东西，这是非零。如果我能说它的影像也包含一个像这样的东西，就是第一个坐标是零，第二个坐标是非零。如果我能说它的影像有这样的东西的话，那就 onto 了嘛，对吧？就 onto 了，所以我要说这个，所以呢，我要说 E V P product E V Q 是 onto， 那是若且为若呢？就是你要这个存在另外一个 session 然后 such that 呢，它的这个影像呢，它的影像是在以表一圈脉之下的影像呢，它是第一个坐标是零。然后第二个坐标是非零，第一个坐标是零，第二个坐标是非零，这是等价于 onto， 因为我已经知道它有一个筛选的影像是第一个坐标非零，我已经知道它有一个筛选影像是第一个坐标非零，第二个坐标不晓得，那所以只要再有一个筛选影像，第一个坐标是零，第二个坐标非零，那这样就是 onto， 这样就是 onto 了。好，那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那这个呢，如果以 divisor 来讲，这是什么意思？你记得这个 divisor， 如果一个筛选你取它对应的 divisor， 那个 divisor 就会告诉你那个筛选它在什么地方为零，它是 divisor of zero， 是这个 global 筛选的 divisor of zero， 所以有这样的筛选就相当于说存在呢有一个 divisor in the linear system， 这个 complete linear system 就是所有这些 global 筛选对应的 divisor 全部收集起来，就是这个 complete linear system，然后有一个这样的 section， 有一个这样的 global section，就相当于说有一个这个 complete system 里面的一个成员，这个就是它的 divisor，这是它的 divisor。 such that 怎么样呢？ such that 你说 section 在这里为零，意思就是说这个 divisor 要包含那个点，这个 divisor 要包含那个点，所以就是说这个 P 呢要属于这个 divisor 的 support D1， 但是呢 Q 呢不能在那个 device 的 support，Q 不能在 Q 不能在那个 device 的 support， 就说那个 device 要包含 P， 可是不能包含 Q 了，这个意思。OK， 好，那这个 complete linear system 根据之前讲，这个 complete linear system 就是 hyperplane PN 里面的 hyperplane system 的 pullback，PN 是这个 morphism， 这个 morphism。你把 PN 里面的这个 hyperplane complete linear system 把它透过 phi 把它拉回去，那在 C 上砍出来的，在 C 上砍出来的那个 linear system 就是 D， 就是 D 这样子。OK， 所以你这个 D1 不止 D1 了，就是这里面这个 complete linear system 任何一个东西其实都是某个 hyperplane 的 pullback， 都是某个 hyperplane 的 pullback。所以你意思是说要有一个 hyperplane 的 pullback， 它要包含 P， 更是不能包含 Q。要有 hyperplane 的 pullback 要包含 P， 可是不能包含 Q。那这就是相当于说你要有一个 hyperplane， 你要有一个 hyperplane， 它要包含 P 的影像，可是不能包含 Q 的影像，such that 这个 P 的影像呢要引那个 hyperplane， 但是 Q 的影像呢没有引这个 hyperplane， 这样子。 OK， 好，那什么时候会有这样的 hyperplane？ 就我有两个点，这现在已经是 PN 里面的两个点， PN 里面两个点，我希望能够找到一个 hyperplane， 包含其中一个不包含另外一个。什么时候这两个点怎么样的话会有这样的 hyperplane？ 只要这两个点不一样就可以了嘛，对吧？只要这两个点不一样就可以了。所以这就是若求也若 phi P 不等于 phi Q。OK， 这样就证出来了。所以这个证明就是应该你可以欣赏到，就是说我们这个 section 跟 divisor 的语言这样自由的互换，然后有时候从这边看，有时候从那边看，就是你在考虑 linear map 的时候，还是
讲筛选比较方便、哦、因为 divisor 所成的这种 linear system 它是摄影空间不是向量空间，所以摄影空间的 linear map 其实还是回到原本的向量空间的 linear map、哦、所以在讲 linear map 可能还是用筛选来讲比较方便、哦、这样子。那但是这边最后呢，我要得到这两个点不一样、哦、我是用 divisor 去考虑、哦、就是用这种比较几何的语言、哦、你才很容易看出来，就是说这个，就你这边如果要写筛选可不可以，其实也是可以的，没有说一定非要 divisor 不可，只是 divisor 比较容易看、啊、是这个意思。就是如果是像哈熊里面的证明，它是完全用筛选来写，它比较没有写这种比较 explicit 的 divisor 的语言、哦、这样子。但是就是用 divisor 你比较容易看说这个，就像最后这里，就 divisor 看就很明显，就是说这个什么时候会有这样的 H1、哦、那就是两个点不一样，就很容易看出来。OK， 好，这个就是华雄 5.4， 好，华雄 5.4。那所以我们现在就知道这个什么时候是 injected 的一个 criteria。那 injected 跟 embedding 差多少？这是下一个问题。首先 injected 不见得是 embedding。embedding 的定义是它要 isomorphic 读它的 image。embedding 是要 isomorphic 读它的 image。那这边有一个具体的例子，它是 injected 可是不是 embedding， 有一个具体的例子就是 5.5， 这是 well known 的例子，就是学代数几何就比较 classical 的就会讲这个，就是 5.5， 就是你这个 A1 这个打到 A2， 然后 T 呢就打到 T 平方 T 三方，这个是 injective， 可是它不是 embedding， 它的影像是长得像这样，它的影像是 y 平方等于 x 三方，在 A2 里面 ，A2 里面 y 平方等于 x 三方定义的曲线，你可以看到这个 t 平方 t 三方对所有的 t 都是满足这个方程式嘛，所以它的影像会落在这个曲线里面，你可以证明是 onto， 它的影像会 onto 这个曲线，然后而且是 one to one， 所以这个影像就是这个 map 基本上是一个 injective map， 然后它是把 A1 可以一对一的送到这个曲线，可是 A1 跟这个曲线没有 isomorphic， 因为这当然严格证明的话是，就如果真的要非常严格，你需要就是一样就是基础的代数解要掌握得很好，但是就说如果只是直观上来讲的话，就说因为这里是 singular， 这边有个 singular point， 然后 A1 是光滑的，所以光滑的东西跟 singular 的东西是不会 isomorphic 的，就是 isomorphic 的话，它会 preserve 任何的那些 intrinsic 的那些 geometric property， 就像你学群论嘛，就是两个群如果 isomorphic 的话，那些群的一些 intrinsic property 一定是会保持的。譬如说 abelian 是一个 intrinsic property， 你不可能有一个 abelian group 跟一个 non abelian group 是 isomorphic 啊，对吧？所以就是 isomorphic 就是它会保持这些 intrinsic 的一些 property。那一个 variety 它有没有 singular point， 这个是一个 intrinsic property， 它到底是光滑的还是 singular， 这是一个 intrinsic property， 所以你不可能有一个光滑的东西来琢磨到一个 singular 的东西、哦、这样的。不过当然你如果要严格要讲，你这些都要定义啦，比如说什么是 singular， 什么是光滑、哦、这个我相信应该到目前应该陈老师也没有真的很严格的定义这些概念、哦、所以这个我们就不管了，就我们比较直观的来看，就是说它是 singular， 所以这个不是 isomorphic、哦、所以这不是一个 embedding。 那所以如果你要是 embedding 的话，你还差一个就是如果是 one to one， 那还要加上什么条件才会是 embedding、哦、那一样，如果我就用比较直观的来讲的话，这个东西之所以不是 embedding 的话，就是你用比较微分几何的角度，就是说它在刚刚讲问题是出在原点嘛，这个这是 A1、哦、T 如果是这样的话、哦、这打过来这个点是原点、哦、就是原点对应到这个点、哦、你在原点的时候这个 match 出了什么事，就是它的那个 differential 不是 injective，它的那个速度，就如果你想这个 t 好像是一个时间参数，就它这个想象是一个动点，你这个动点在那边跑的时候，它这个速度会降到零，就是本来是这样，然后可是在这里，假如我这边是等速运动，在 A1 这边是等速运动，可是它的影像呢，它的影像不会等速，它的影像在这里的时候速度会是零，在通过这里的时候速度会变零，你就把这两个微分嘛，就是2t 3t 平方，然后 t 等于0的时候速度是0，这样子。所以就是说几何来讲，就是说它的那个 differential map， 就是它有一个 tangent space 达到 tangent space 的那个 map， 那个 map 是
是零哦，在这里的时候是零，在其他地方是 one to one， 可是在这里的时候变成零哦，这样子。所以，如果你 injective map， 你要保证是 embedding， 就是它那个 tangent space 的 map 也要是 injective， 哦 ，tangent space 的 map 也要是 injective， 就是它的速度不能降到零，速度都要有哦，不能有速度是零的，这样它就会 embedding。所以你把这个也考虑进去的话，你可以证明，population 5.6。哦，那我这边就跳过，我就不证了。有兴趣你可以自己去看。那但是反正结论就是说，他在就是你在 P 哦，如果有一点 P 哦，那你要在所以 P 一样是 in C 哦，那他再打过来打到 PM 嘛。那在 P 这一点的他那个这个 differential map 就是在 tangent space 上 induce 的那个 map， 在 P 这一点速度没有降到零哦，在 P 这一点的那个 tangent space， 所以符号是 D， 这个叫 phi 的话哈。这个叫 phi， 然后 p， 那在 p 那一点会有一个 d phi 哦，这个 d phi 是 d phi p 哦，这个是从 c 在 p 点的 tangent space 哦，打到 pn 在 phi p 这一点的 tangent space 哦，会有一个这样的 map， 比如从微分，如果你知道微分几何，这个是很熟悉的嘛，那这个东西哦，这个要是 injective 哦，这是 injective。这个是若且为若，好，若且为若，这个 dimension d 减二 p， 哦，等于 dimension d 减二，好，这样子。所以这个 differential map 什么时候是 injective， 也有一个用 linear 四层维度的刻画，我有一个用 linear 四层维度的刻画。那这个就是你要的，因为刚刚讲，你如果是 one to one map， 你要是 embedding， 就是要加上这个条件，一样是 for OP， 就是你要 for OP 这个 differential map 都要是 injective， 这样它就是 one to one 再加上这个 for OP 的话，它会是一个 embedding， 所以就表示说你需要这个条件 for OP， 所以你如果把这两个加起来的话，就是说你要是 embedding 的话，就是说等于就是同样这个式子，只是说你这个 PQ 不能限制是 distinct， 要 for OPQ 包含 P 跟 Q 一样的时候，这样就是 embedding， 这样子。OK， 所以我们就有这个最后的这个刻画 criterion for very ampleness， 就是 core 5.7 哦 ，core 5.7这样子，所以基本上那样子就是 very ample。好，那我看一下，那这个从这个 criterion core 5.7后面这边有一小段，这个我想我也跳过，我大概就讲最主要这边是要说这个。如果是在 curve 上面的话 ，divisor 呢，你可以定义它的 degree 哦。就我们之前有讲 PN 里面的 divisor， 你可以定义 degree 哦。之前有讲 PN 里面的 divisor 可以定义 degree。另外一个可以定义 degree 的情况就是 curve 上面的 divisor 也可以定义 degree。一般的 variety 上面，你大概至少没有一个直观的定义。就是我是一般的 variety 上面的一个 divisor 哦，那好像没有什么直观的方法去定义它的 degree， 因为至少如果是 prime divisor， 至少 prime divisor 你要说 prime divisor 怎么定义它的 degree 嘛？那一般的如果是一般抽象的 variety， 好像没有一个什么 intrinsic 的办法说一个 prime divisor 的 degree 应该要是多少。那只有两个情况的时候，应该是比较有大家都公认的一个 intrinsic 的办法，就是如果 x 是 pn 的话，那一个 prime divisor 的 degree 应该就是定义成它的 defining equation 的那个 degree 嘛。那另外一个 case 就是如果 x 是 curve 的话，如果 x 是 curve 的话，所谓 prime divisor 就是一个点嘛，那一个点的 degree 应该要是一嘛，这大家应该都公认的 OK， 所以我可以在 curve 上面的 divisor 哦，所以我们现在是 curve 上面如果有 divisor d 的话，那 d 是 summation n i p i 哦，所以 p i 就是一些点，就是一些 c 里面的 prime divisor 就是 c 里面的一些点，那我就定义 degree d， 我就定义 degree d 就是 summation n i 哦，就这样，也就是说我把一个点的 degree 定义成一哦 ，OK， 那。所以这个定义当然没什么，当然很简单，但是这个后面这一小段、哦、就是从这个 Core 5.7 之后的这一小段是要讲说这个 degree 呢是要证明说这个 degree、哦、curve 上面的 divisor 的这个 degree 它是这个，就是说如果你有两个 divisor 是 linear equivalent 的话，它是一样的、哦、就是如果说 D1 是 linear equivalent to D2， 这都是 on curve、哦、这两个 divisor on curve， 那他们如果 linear equivalent， 他们的 degree 会一样，是要讲这个事情，所以就表示说我的 degree 是可以定义在 linear equivalence class， 不只可以定义在 divisor， 是可以定义在 linear equivalence class 上面的 linear equivalence class of divisor，
也就是说可以定义在 line bundle 上，就是如果我有个 line bundle on curve， 我就可以定义什么叫 line bundle 的 degree。 因为一个 line bundle 你都可以把它写成就任何的 line bundle L 你都可以写成某一个 device 所对应的 line bundle， 只是说这个 device 的选取不是唯一的，但是这个 device 它选取不是唯一，但是如果有两个的话，如果两个 device 给你同样的 line bundle， 它就是 linear equivalent 嘛，这之前讲过。好，两个 device 如果给出同样的 line bundle 是 linear equivalent， 所以如果你知道这件事情，我觉得 linear equivalent 的 device 是有同样的 degree 的话，就表示我可以定义 line bundle 的 degree， 我可以定义 line bundle 的 degree， 我就把它定义成任何一个它所代表的 device 的 degree 就好了。所以这个是定义成就是 degree D 这样子。或者讲得更直观一点的话，就是这个 device 是怎么从 line bundle 做出来的，就是我们是可以 divisor 的 line bundle， line bundle 也可以做回去嘛。那 line bundle 怎么做出那个 divisor， 这应该大家都比较记得。 line bundle 做出 divisor 就是你这 line bundle 取一个 rational section， 然后你就取那个 rational section 的 divisor 嘛就好了。所以你可以这个 line bundle 直接取一个 section， 然后你就去 count 这个 line bundle 那个 section 的所有的 zero 跟 pole， zero 有多少 pole 有多少，然后 zero 的 order 减掉 pole 的 order 就是这个 line bundle 的 degree， 是这样子，所以非常具体。 OK，所以表示说，如果这个 line bundle 它有 global section， 它的 degree 不可能是负的。如果这个 line bundle 有 global section， 那它的 degree 一定是大于对立哦，这样子。OK， 好，这个是就是第五节的最后一小段，这一段是在讲这个。然后第六节的话，虚口 merge， 我就只大概讲一下，就是说，它是什么东西，然后可以干什么用哦，这样我就简单的讲一下就说你任何一个。这其实是非常 general， 就是甚至不需要是 variety， 就 X 是任何的 topological space， 然后 F 是这个 sheaf of abelian group， 这个非常 general， 不需要口语员或什么都不用 ，sheaf of abelian groups on X， 任何这样的东西的话，你就可以，你有一个方法去给出一个。这个 i's sheaf merge of f 哦，这个 i 是这个非负整数哈 ，i 就是零啊、一啊、二啊哈，对每个 i 都有哈，对每个 i 都有。这个会是一个 abelian group 哈，这是一个 abelian group， 这是一个 abelian group。就你给我一个 top 空间，然后上面一个 sheaf abelian group， 你就有办法得到另外一个 abelian group。这个是 sheaf， 但这个是纯粹的 abelian group， 这个不是 sheaf， 这就是纯粹的 abelian group。然后如果你这个 sheaf 它是 sheaf of vector space， 它不只是 sheaf abelian group， 它是 sheaf of vector space， 那这个就是会得到 vector space， 这个会得到 vector space。那我们的情况，我们多半都是用在这个是 coherent sheaf， 或者是甚至是 invertible sheaf， 就 line bundle 的情况。那些东西当然是 vector space， 当然是 sheaf of vector space， 所以我们通常最常用到的情况，我们这些东西其实都是 vector space， 所以是可以讲它的维度，可以讲这些东西的维度是多少。然后这些东西，这些 abelian group 或这些 vector space， 它有一些很重要的性质，很好用的性质。然后我们实际上真的平常在用的时候，就是在用那些性质而已，就是我们平常也不太会去想说这些东西一开始它是怎么构造出来的，其实不太会想那些事情，因为我们一般在用就是用它那几个最重要的性质。那几个最重要的性质就是，首先第一个就是说 H0 是很清楚的，就是刚刚讲这边是对每个非负的整数 I 都有一个这样的 group， 那 H0 是什么是很清楚， H0 就是 global section， H0 是这个是等于 global section。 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之前讲说你如果想算 global section 的维度的话， core merge 是一个很好用的工具，因为Zero 是 core merge， 第零个 core merge 就是 global section， 就是 global section。然后剩下的 core merge 呢，它是这个会给你一个，就是说这是第一个性质啊 ，Zero 是 core merge 就是 global section。然后第二个重要性质就是，如果你有一个 exact sequence of sheaf on X， 就如果你有这个零到 F1 show exact sequence F2。F3 这是一个 show exact sequence of sheaf on X， of sheaves on X， then 呢你会得到一个 long exact sequence of 这些 core merge group， 你会得到一个 long exact sequence
是怎么样的呢？就是从零开始，然后这很长哦，所以要从这里开始，零，然后 H0， 我就那个这个 X 的部分我就不写了，因为大家都有那个 X， 这些都是 on X 哦，所以那个 X 我不写。H0 的 F1 哦，然后 H0 的 F2， 然后 H0 的 F3 哦，然后再来是接到 H1 的 F1 哦。然后再来接到 H1 的 F2， 然后再来接到 H1 的 F3， 然后再来接到 H2 的 F1， 这样一直下去 ，OK， 就这样的 long exact sequence。那什么叫 exact sequence？ 如果有人不知道的话，其实很简单 ，exact sequence 就是 刚讲这些都是 abelian group 或者是 vector space， 然后这些 map 呢，当然也都是，如果这些是 abelian group， 这个是 abelian group 的 homomorphism， 如果这些是 vector space， 这些都是 linear map， 好 ，vector space 的 linear map。那所谓 exact sequence 就是说，在任何一个地方，这边哦，这个它的右边这个 map 的 kernel 都等于左边这个过来的 image， 在每个地方都是这样，哦，这样叫 exact sequence。OK。然后那可能有人说，这个一直下去要到哪里哦？那有另外一个性质，就是说，你超过你这个数字如果超过 x 的维度，它都是零，就是这个 hi 的 xf 就是等于零，如果 i 是超过 dimension x， 那这里要讲 dimension x， 当然你 x 要是够好的 space， 就是如果你只是要 cohomology group 的话， x 可以是任何的拓扑空间都可以，但如果你要讲 x 有什么 dimension 这种概念的话， 你 x 当然要比较好一点，譬如说 variety 或什么的，其实不需要到 variety， 但是说就是假设 x 是够好，它有可以讲维度这种事情的话，那基本上就是维度超过 x 的，这是 for 任何的 sheaf 对任何的 sheaf， 只要超过 x 的维度，这都没有东西，所以这不会一直下去，就是顶多就是到 x 的维度，最后就到接到零，就是你到如果 x 是 n 维的话，那就是最后就是到 hn 的 f3， 然后接下来就到零了，就没有了，这样子 ，OK， 所以这几个是。这个 sheaf homology 最重要的几个性质，然后有一个简单的 exercise， 就是说如果你没有这个做过的话呢，这个是真的很简单，就线性代数而已，就是说你如果定义一个东西叫做这个 Euler characteristic， 就是这个定义在 1.6 6.1 抱歉 6.1 讲反了，代表你选 6.1 Euler characteristic 哦，对，首先我有个一般常用的符号，就是写小 hi 就表示它的 dimension， 写小 hi 这是一个常见的小 hi f， 这个符号的意思是 dimension of 大 hi， dimension of 大 hi，这边当然就是假设 F 是一个 sheaf of vector space， 假设 F 是一个 sheaf of vector space， 所以这些 HI 也都是 vector space， 所以我可以讲它的维度。那这个东西的维度，因为不想每次都写这么啰嗦，所以我们会写小 HI， 我就表示维度。然后这个数字它是 finite， 如果 X 是 complete， 这也是一个定理，就是 X 如果是 complete， 或者说 projective， 然后 F 是 coherent sheaf 的话。那这些 dimension 全部都是 finite， 这些 dimension 全部都是有限的，所以之前有讲过说 H0 就是 global section space 是有限维，之前应该有讲过事情，就是说 complete 的话它那个 global section 是有限维，之前我有提过，那只是一个特例，因为 H0 是 global section， 这样它是这个定理是说任何一个 HI 都是有限维，如果是 complete 然后 F coherent 的话， OK， 那这样子的话呢，如果这些都是有限的数字的话，你就可以定义这个就是定义 6.1 就 make sense， 你就可以定义 Euler characteristic of F， 这个叫 Euler characteristic， 它就是这个 definition， 就是这些数字的 alternating sum， summation i 等于0到 dimension x， 然后负一的 i 次方的 hi 的这个 F， 就是 h0 减 h1 加 h2 减 h3 这样子，就是 alternating sum。 那这个 Euler 为什么要定义这个呢？因为这个是一个，就是你有一大堆的 cohomology group 嘛，那当然你可以全体都看啊，你如果每一个都考虑，当然是给你最丰富的资讯啊，当然是给你最丰富的资讯。可是有时候
我们可能不需要那么丰富的资讯，我们希望能够这个简化一下，就是不需要，可能有时候不需要看那么丰富的资讯，有时候看太丰富的资讯太多，可能太复杂，所以我们可以把这所有的 commodity group 把它有点像是浓缩起来，就全部浓缩，就是这个资讯量当然比这个少了。我跟你讲 这些数字的 order in sum 当然没办法知道每一个 原本数字是多少嘛，所以这个资讯量当然比较少，可是它有一个比较方便的地方，就是你本来数字很多，你本来有这个 dimension x 加一那么多个数字要考虑，现在就只有一个数字嘛，一个 sheep 就一个数字要考虑，而且它有很好的性质。就为什么这样 alternating sum 呢？因为有一个很好的性质，就是说这个如果你有 show 在 sequence， 如果零 f 1 f 2 f 3哈，这是 show 在 sequence， 这会 imply 呢，这个中间的这个 order characteristic 会等于这个左右的加起来，那我说这个是 follow from 这个已在 sequence， 这是 follow from 这个已在 sequence， 就是说这事实上是线性代数，就是说你如果有一大堆的向量空间，这跟 cohomology 没有关系，就是你如果有一大堆的向量空间，零 v1 v2 v3 什么的，然后如果说这是一个已在 sequence， 这是一大堆的向量空间，这些 map 都是 linear map， 然后这是一个已在 sequence， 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这些向量空间维度的 alternating sum 一定会等于零，就是这个维度减这个维度加这个维度减这个维度加这个维度，这个 alternating sum 一定会等于零，这是完全是线性代数的习题，你可以去想一下，所以从这里就可以 很容易证明这件事情，就从 long 已在 sequence， 就你要当然要承认说有这个 long 已在 sequence， 那有这个 long 已在 sequence 加上这个简单的线性代数的事实，就可以证明order characteristic 有这样简单的好的事情，它有就是 additive， 就中间的会等于两边加起来，所以这个是非常简单的这样子。OK， 好，那所以这个第六节我们就当作是讲完了，那其实好像时间也到了，是不是？不过真正我本来想讲的还没有讲到，就是第七节，所以我再稍微。就稍微提一下，第七节的证明就很仔细了，第七节应该就是除了那个定理 Riemann Roch 定理 7.5 我没有证以外，其他应该都有证明的。那 Riemann Roch 定理的证明 Riemann Roch 定理的证明其实也不难，我之前说定理通常比较难证 其实也是没错，因为 Riemann Roch 定理的证明是这样，就你这个它要用到这个啦，要用到 sheave 的这个 long-exact sequence，但是如果用了这个就不难了，我大概叙述一下，就当然不是很仔细，就它是 by induction， 就是 Riemann Roch 是说如果 L 是 line bundle on curve C， L 是 line bundle on curve C， 这是 Riemann Roch 定理，这个是就是 curve C 里面最重要的定理，然后 Riemann Roch 有任何维度的推广，任何维度其实都有 Riemann Roch， 不是只有 curve 上面有，只是当然你维度比较高就比较它长相比较复杂一点，但是都有，就是说它是这样，然后这个 curve of genus G 什么叫 genus 呢？ genus 的话这是前面的定义，就是 genus of curve 呢，一个 curve C 的 genus 一般写成 GC， 或者如果说C 是清楚的就直接写 G， 如果 C 是已经给了就直接写 G， 那这个叫 genus of C， 这是它的符号，然后它的定义是说它就是这个 dimension of 这个或者直接写 H0， 我刚才已经 有给这个 小 HI 的这个符号了，就是 H0 of C 然后 omega C， 这样 omega 是那个C 的 canonical bundle， 我就一开始讲过的 omega C 呢，就是 cotangent bundle of C， 本来应该是 cotangent bundle 的 top wedge product， 就是如果你是 x 是 n 维的话，它是 cotangent bundle 的 n 次 wedge product， 但是因为现在是 curve， 所以就是一次 wedge product， 就是自己，所以 omega C 的 canonical bundle 就是 C 的 cotangent bundle， 是同样的东西，这是一个 line bundle， 这是一个 line bundle， 然后这个 line bundle 它所有的 global section 是有限维的，那这个维度定义成 C 的 genus， 那为什么这个要叫做 C 的 genus， 这个是因为这个它有拓扑上的意义，就是说我这边有写是 remark
7.4 topological meaning of genus， 就是说如果你的 C 是curve over complex number，就是我们的 variety 都是 over 一个 field K 嘛，我们的 variety 都是 define over 一个 algebraical field K， 那现在说如果这个 field 是 C， 就是你的 variety 如果是 define over complex number 的话，那它是可以看成负流形，如果它是 smooth， 就是光滑的话，一个 define over complex number 的 variety 如果是光滑的，它可以看成一个负流形，然后如果你是一维的 variety 的话，它就是所谓的 Riemann surface， 这是定义。 Riemann surface 的定义就是一维的负流形， Riemann surface 的定义就是一维的负流形，然后这个负流形呢，它就是它是 compact 的，它是 compact 的负流形，因为我现在是projective curve 或是 complete curve， 那我之前应该有提过 complete 这个概念，就是对应到看成负流形它是 compact， 所以这是一个 compact 的一个负流compact 的一个 Riemann surface， 是一个 compact 的 Riemann surface， 那 compact 的 Riemann surface 在拓扑上的长相是完全清楚的，就是它就是长得像拓扑上，它就是不然就是长得像这样，不然就是长得像这样，它是可以完全分类的，然后再来是像这样，这是拓扑上的分类的，可以直下去，就是这是球面，然后这是甜甜圈，然后这是有两个洞的甜甜圈，这样下去，那这个洞的数目就叫 genus， 这是拓扑上的 genus， 就是拓扑上就是一个 compact Riemann surface， 它拓扑上长得像这种样子，然后这个拓扑上这几个洞，这个叫它的 genus， 这是 genus 2， 这是 genus 1， 这是 genus 0。那我是说这个代数，用代数方法定义的 genus， 如果你的这个 curve 是 define over complex number 的时候，你把这个 curve 看成 Riemann surface， 把这个 curve 看成 Riemann surface， 那它的那个 Riemann surface 的 topological genus 跟这个东西是一样的，跟这个数字是一样的，所以这个是 motivation， 就是为什么我们这样定义，因为这等于就是说你即使现在你的 curve 并不是 define over complex number， 是 define over 一个比较抽象的体，那我还是有这种对应的概念，就在抽象的体你当然就没有抽象的体，你就没有这个 Riemann surface， 然后就没有，它就不是负流形，就没有 Riemann surface 这个 picture， 没有拓扑的 picture。可是我有一个代数的替代品去讲这个东西，有这样子，所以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 invariant， 这是一个 curve 的一个很重要的 invariant， 就是这一样是一个 intrinsic 的一个 curve 的 intrinsic 的一个 property， 就是你两个 curve 如果它的 genus 不一样的话，这两个 curve 不可能是 isomorphic， 这是一个 intrinsic property， 所以你要把 curve， 譬如你要做分类，你要把 curve 做分类的话，你第一步就可以，这个 invariant 就是可以给你一个最初步的分类，就是你可以先用按照 genus 把它分类， genus 0 genus 1 genus 2的 curve 先这样分类，那再来你可以问说，那 genus 固定以后它是不是所有的 curve 都同样，譬如 genus 3的 curve 是不是还可以里面再细分，还是说 genus 3的 curve 全部都是 isomorphic， 那这当然有研究过都已经知道了，就是说genus 0的 curve 只有一个，genus 0的 curve 只有 P1 的 genus 是0，如果你从这个定义来看的话，那是因为 P1 的 genus P1 的话，这个是 P1， 然后 P1 的 canonical bundle， 然后我们之前有一个也是一个 exercise 在讲 PN 的 canonical bundle 是什么呢，记得吗？ PN 的 canonical bundle 是，因为我们说 PN 上的 line bundle 都是长得像 OOD 这种样子嘛，所以那时候有说这个应该也要是 OO 几嘛，那是 O 几呢，是 O 的负 N 减一这样子，所以如果是 P1 的话，这个是 O 的负二，那不管怎么样它是负的，这个的 degree 是负的，所以它是不可能有任何的 global section， 因为刚才讲如果它有 global section degree 应该是正的，大于等于零啊，不一定要正，要大于等于零，所以它的 degree 是负的，所以它没有 global section， 这等于零，所以 P1 的 genus 以定义这代数的定义来看它是等于零，是这样。那如果是以这个拓扑来讲，就是如果你是 P1 define over complex number， 这一般写成 CP1 其实就是黎曼球，因为 CP1 它是等于这个 C，就是 A1， 就我们平常写的 A1 的话，如果你的体是 C 的话， A1 其实就是 C 嘛，就是 C 本人，然后在连级上这个无穷原点嘛，连级上一个无穷原点，所以它就是把 C 加一个无穷原，所以这个是黎曼球面，所以拓扑上它也是这个，所以 genus 是0这样子。 OK， 这个是P1 的 genus， 那我这边有证明是在第几，在这个我看一下Toric 7.12 第14页的 Toric 7.12就是有证明，这你看证明才一行，因为它就是已经套了前面的一些东西，所以这很快，就是说
genus 零的东西只有 P1， 我这是 Core 7.12。genus 零的 curve 只有 P1， 我就只有一个，没有其他的。但是超过零的话都有很多，genus 一的 curve 叫做椭圆曲线，然后有一大堆，就并不是所有的椭圆曲线都彼此同构，它有很多很多不一样的这样子。OK， 然后我刚刚 Riemann Roy 还没写哦 ，Riemann Roy 的话是说，为什么讲 genus？ 因为 Riemann Roy 的叙述有用到 genus， 就是如果 L 是 Lie model on curve C 有 genus G 的话，那 then 呢，Riemann Roy 是在讲这个 L 的 Euler characteristic 是有一个公式的，它是等于呢这个 degree L 加一减 G 哦，它就是一个简单的公式。那这个呢会让你计算格波筛选有帮助，因为你记得 Euler characteristic 根据定义它就是 HI 的 alternating sum， 所以是 H0 减掉 H1 嘛，因为现在这是 definition， Euler characteristic 就是这些 HI 的 alternating sum， 然后我们现在的 C 是 curve， 所以只有到 H1， H2 就没有东西了这样子。所以你想算的是这个，这个是你关心的。那它等于就是跟你讲说你关心的这个东西减掉一个你不太晓得的东西，不过这是一定是大于等于0，它这是一个 vector space 的维度，这是一个向量空间的维度，所以不管怎么样这是一个大于等于0的数字，所以至少你有一个不等式，就是 H0CL 格波筛选 space 的维度总是大于等于这个 degree L 加1减 G， 至少你有，这种是对的，就是格波筛选 space 的维度总是至少这么大。 OK， 所以就是说虽然这边有一个东西你好像不太知道，但是它当然是对你要算格波筛选 space 当然是非常强而有力的一个工具这样子。而且说实在这个东西也并不是真的那么样的不知道，因为还有一个定理叫 set duality 定理，就是 set duality 定理，那个定理呢可以把这个东西也变成 H0。 set duality 它是可以把 HI 跟 HN-I 可以做一个那个，就是说 set duality 告诉我们说 set duality 呢，这是在讲说 HI 的这个 SERRE 很有名的那个 SER、OK， 就是说 HI 的，这也是否任何的 X， 不是只有 curve， 然后这个是我就写 line bundle 好了 L 这个是会等于呢 H 的 N 减 I， N 是维度 N 是 dimension X 等于 N， 所以不限 curve， 然后这里是 N 减 I 的 X， 然后这里是 omega X tensor L 的 dual 这样子，有一个这样的东西。反正重点就是它可以把 I 跟 N 减 I 可以，就是这边你看出来吗？就是这个 i 跟这也是 i， 这也是 n 减 i， 所以只是里面的内容当然没有说完全一样，但是它可以把 i 换成 n 减 i， 所以它可以把一换成零，就在 curve 的时候，它可以把一换成零，所以这个东西会等于 h 0的 c， 然后 omega c tensor l dual 可以变成这样，所以就是说那个 h 1其实在 curve 的情况是可以变成 h 0的，所以并不是那么难以理解，它还是 global 筛选，只是它是另外一个 bundle。另外一个 line bundle 的格波筛选是 L 的 dual tensor 上 canonical bundle 的这个格波筛选，这个是另外一个原因，为什么 canonical bundle 很重要？因为它在 set duality 有出现，就是 canonical bundle 在 set duality 有出现，所以它是很重要的 bundle 这样子。OK， 所以这个是 Riemann Roy， 就是它对我们计算 section 会有很大的用处。然后这里的这些所有的就是最后一个这个小节证明的这些东西呢，就是都是用 Riemann Roy 做出来的，通都是用 Riemann Roy 做出来的。我看看，助教他还没来吗？是吗？还是他来了？刚刚他有探头进来吗？没有人看到是，那我就继续讲好了。我是有跟他说我会多上一点，但是现在已经，对，好像已经也时间也超过了这样子。不过他还没来，我就继续讲了。对，我刚刚是要本来是要说 Riemann Roy 定理的证明其实也并不是真的那么样的困难，他是用 induction， 因为他用这个 long delay sequence， 然后就是他不是用 long delay， 他用这个刚刚比较简化这个，就是说你如果有一个就是 Euler characteristic 有相加这个事情，就是这会 imply 这个中间的是两边的加嘛。
对吧？刚刚不是有这个吗？这是为什么这里要是写 order category？ 因为 order category 才有这么好的事情，就是你要是有一个 show 在 sequence， 中间这个会是两边的加，所以它的 referential 证明它是摆 induction on 这个首先当然把 L 换成 divisor， 把 L 写成 divisor， L 写成 divisor， 然后这个 divisor 当然也不见得是 prime divisor， 第一可能是一大堆的 summation ni pi。然后它是 induction on 什么呢？不是 on 低的 degree， 是 on 这个 on induction on summation 绝对值 ni， 哦 ，induction on 这个数字，哦 ，induction on 这个数字，就是说，你这个数字，我可以每次把它降一。譬如说，你如果这边有一个数字，它是正二，哦，它是正二，我可以把它减或正三，哦，如果这边有个数字是正三，有口语言正三。我可以把它减一，哦，变成二，就是说你用这个已知 sequence， 它有一个这样子，就是有一个 O D， 然后 O 的，抱歉，哦，就是有一个这样子，就是有一个 shift 的一个已知 sequence D 减 P D，哦，然后这边是一个 quotient， 这两个的 quotient， 这个是一个很简单的 shift， 不过这边现在没办法仔细讲。这样，如果你 shift 的语言很熟，这个是并不是很困难。然后这个的 order carry 是等于一的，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 shift， 它的 order carry 是等于一。那我现在没办法详述它是什么 shift， 但是反正它的 order carry 是等于一，所以变成说这个 order carry 跟这个 order carry 是差一的，是差一的。然后你现在就等于是可以把 induction， 就是你这个 d， 譬如如果它有一个 coefficient， 如果有一个 part， 它是很多 part， 如果它有一个 part 是 3p 之类的，当然可能还有一些其他的东西，那你就可以减掉一个 p， 这里就会变成 2p， 这个就变成就减掉 p， 这个是变成 2p 嘛，那这里是 3p 嘛，然后因为这两个的 order category 你知道它，你很精确的知道它的差距是多少，所以你等于把 induction 如果说这个下面对你可以知道上面对这样子，所以你把 induction 你就可以，就这个数字比较小的，这个数字比较小的如果对的话，这个数字比较大的也会对，这样子，所以你最后就可以变成说，你只要验证这个数字是零的那个 divisor 是对的就好，也就是 trivial divisor 是对的就好了。哦，那 trivial divisor 对是很 trivial 这样子，所以就是基本上就是这样。哦，这个是 referential 证明，这是白银大选，其实没有特别的困难。哦，那我想想看，我们要讲几个。讲多少个这个我看一下。好，首先七点十应该一定要讲，如果说要讲的话，就是之前讲的这两个这个 base point free 跟 very ample criteria 怎么用上，就是到底实际上怎么用，所以这个我会选七点十，七点十就一样，第一是这个 divisor on C of G 的 G， C 是一个 curve， G 的 G， 然后 D 是一个 divisor on C。 那这个跑一选说，如果说你的 degree D 是大于等于 2G， degree D 大于等于 2G， 那这个 divisor 所对应的 line bundle， 这个是 base point free， 然后如果你的 degree 是更大一点，那这样的话它所对应到的 line bundle 是 very ample， 所以这表示呢，你要在 curve 上面造出 very ample 的 line bundle 非常简单，你只要取够多个 point 就好了，因为我们说造 divisor 很简单嘛， divisor 就是 curve 上就取一大堆 point， 然后这个普尔院跟你讲，你只要这个 divisor 的 degree 够大，所以我就取够多个点嘛，我就取 2G 加一个点或超过，那这样的话这个 divisor 做出来 line bundle 就是 very ample， 所以 in particular 要告诉我任何 curve 上面都有 very ample line bundle， 而且很多，就是你可以造一大堆这样子。那这怎么来，这就是要譬如这个的话呢，你就是要计算，以刚才来讲我们不是要算 H0 的这个 C， 然后 OC 的 D 减这个 P 减 Q，我们要算这个必须要等于 H0 的 C 的 OCD 减2，对吧，就是我们刚才的 very ample criteria 就是要这个嘛，就要对 for OPQ 嘛，就要 for OPQ，
刚才是用这个 linear system 的 dimension 来写的，哦，现在我只是用 session space 的维度来写。记得这个小 h 0就是指维度，小 h 0是大 h 0的维度，然后大 h 0就是 global session， 哦，大 h 0是 global session。OK， 所以我要验证这个事情，只要这个事情对 for OPQ， 它就是 very ample。那你这两边你就用 Riemann Roy 去算，你就用 Riemann Roy 去算。那这个 H1 的那个部分是怎么处理？就是就刚刚讲，你用 Riemann Roy 的话，这边当然都很清楚是什么，但是 Riemann Roy 的话，这边会有零跟一嘛，有一个是一。这个部分呢，怎么就是在这里的计算的时候是怎么处理掉的呢？就是它是用 set duality， 就是把这个先改成 H0 的这个 omega tensor L dual， 然后如果写成这个 divisor 的语言的话呢，这个 line bundle omega tensor L dual， 如果说 L 对应的 divisor 是 D 的话，如果 L 对应的 divisor 是 D， 如果 L 对应到 D 的话，那这个对应到什么 divisor？ 那你可以先取一个Omega 所对应的 device， Omega 是一个 bundle， 所以它一定也是对应到某个 device。 那个 device 呢，我们通常把它叫做 canonical。 Omega 通常 Omega 也会对应到某一个 bundle， device， 抱歉， Omega 是一个 bundle， 所以它也会对应到某一个 device， 当然也不是唯一的，它只是 unique up to linear equivalence， 不是唯一，你随便取一个，随便取一个对应到 canonical bundle 的这个 device， 这种 device 我们叫做 canonical device， 一般叫做 canonical device，它不是一个唯一的 device， 它是 only unique up to linear equivalence， 但是你随便取一个我们叫 canonical device。 所以就是把 line bundle 都把它 device 化以后呢，那这个东西它所对应到的 device， 就是如果 L 是对应到 D， omega C 是对应到 K 的话，那 omega C tensor L dual 这个是对应到什么？这是对应到 omega C 是 K， 然后这个是减 D 嘛，所以是 K 减 D 这样子，懂吗？就这个是 isomorphic 到 OC 的 K 减 D，就是在bundle 世界是 tensor， 在这里是加法，然后 dual 是 inverse，所以这边是减，所以这个是 k， 然后这个是减 d，这样子 ，OK， 所以意思就是说呢，这个东西它其实是这个其实可以改写成 c， 然后 o 的这个 k 减掉 d， 这样。如果说 l 是 OD 的话，如果 l 对应到 d 的话，这个东西是可以写成这样子，这个 H1 先用 set duality 变 H0， 然后再改写成 divisor 语言。所以你发现到一件事情，就是说如果你的 D 的 degree 很大，多大呢？超过 K 的 degree， 如果 D 的 degree 超过 K 的 degree， 那这个边这个 degree 就是负的，那刚讲 degree 负的它就没有 global session， 所以这一项就消失了。所以这边为什么你会看到这边说 degree D 要很大，那这个数字到底是多少？这个数字其实是怎么取的？因为 K 的 degree 是可以算的， degree KDegree K 也就是 degree canonical 啦， degree K 就是 degree omega C， 这两个是一样的东西。这个是 2G 减 2， 这个是这很容易算，这个是在我看一下哪里， 7.8， Core 7.8 10CA 最上面，这个是很简单的，所以 canonical 的 degree 是知道的， canonical degree 是知道的。所以这边就是要取得够大，多大呢？大到就是说即使这个 D 减 P 减 Q 的 degree 都还是要超过，就是我要让D 减 P 减 Q， 即使是这个东西的 degree， 都还是要超过 K 的 degree， 都还要超过 K 的 degree。K 的 degree 是 2G 减 2， 我刚刚讲 K 的 degree 是 2G 减 2， 我要取 D 的 degree 够大，大到使得说，即使减掉 P 减掉 Q 以后的 degree 都还超过 K 的 degree， 因为这样的话这一项我才也可以算嘛，就是这一项我要算，我不是只要算这一项而已，我还要算这一项。我在算这一项的时候，我也是会用到这个 k 减掉那个东西嘛，所以我希望即使是 d 减 p 减 q 在这里，还是要比 k 的 degree 要大，所以这样的话就是你的 degree d 到底要多大，就是要到 2g 加一才可以，要到 2g 加一才可以，所以这个是这个数字怎么来的，这样子 ，OK， 那证明也几乎也是就讲完了，这样，所以这个是关键，就是说有这个的话呢，你就是可以得到一个 embedding 嘛，所以你这个 core 就是说7.11 就是，所以我当然一般我不需要取超过嘛，我就刚好取 2G 加1就可以，所以就如果 degree D 呢是等于 2G 加1，
你要取超过当然也是 embedding， 但是我取等号就好，一般不需要取太大。那这样的话呢 ，then 呢，这个 the morphism defined by gamma 哈 ，the morphism defined by D 的 global 筛选哈 ，defined by 这个 D 的所全体的 global 筛选哈，这个 COCD， 好，这个呢会 embed， 会把 C 给 embed。哦 ，embed C， 因为它是 variable， 所以它会是 embedding。然后 embed 到哪里？哦 ，embed 到哪里 ？embed C as a smooth curve of as a curve of as a 这个 curve of 这个 degree 2 g 加一哦 ，in 这个 pg 加一。这是 Core 7.11。哦，那我想。我就把这两个数字结束完，我就结束。就是，这个这边为什么是 G 加一哈？这边的话，这个数字我们以前就知道，这个数字应该要是这个东西的维度减一，对吧？这个东西维度减一，所以这基本上就是这样，就是这个东西的维度一样，你用 Riemann 去算。哦，这个东西维度用 Riemann 算一下，因为刚刚讲它的 degree 够大嘛，所以它 Riemann 直接没有 H 1那一项，所以直接 Riemann 算出了 H 零的那一项就是 G 加二。哦，所以这里减一就 G 加一。那这个 degree 是怎么来？这个 degree 就是 D 的 degree， 就是你 D degree 是多少，它 embed 进去以后，那个 image curve 在这个摄影空间里面的那个 degree 就是多少。这个原因是因为，前面讲过说，你那个 morphism， 你这个 morphism C embed 到 PN 以后，前面有讲说，你如果把这个 HN 里面的 hyperplane class， 把这个 hyper 不是 class， hyperplane linear system， hyperplane linear system， 你把它 pull back， 你把 hyperplane linear system 把它 pull back， 你得到的就是你用来定义这个 phi 的那个 linear system， 所以你得到的就是在这里我是用 complete linear system 去定义的嘛，所以你得到的就是 d， 你得到的就是 complete linear system， 所以意思就是说，刚刚讲你这个 pull back 直观上来想，其实就是 h 砍出，就像你现在有个抽象的 c 在这里，然后你把它 embed 到 pn， embed 到 pn。哦 ，embed 不知道怎么 embed， 那你这个这是 phi， 那所谓 pull back 一个 divisor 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你这边有个 hyperplane， 我这边有 hyperplane h， 那你要 pull back 的话，基本上就是你把这些你看这些 point， 哦拉回去是怎么样，然后有算 multiplicity， 哦有 count multiplicity，OK，、okay? 所以你这个 image curve 它的 degree 是怎么算？也是这样算，就是你这个 image curve 在 PN 里面 degree 怎么算？你也是取一个 hyperplane， 然后砍下去，然后看交几个点。那根据北入交几个点就是这个 image 的 degree， 所以这个 image 的 degree 跟你这个 divisor pull back 回去的这个 pull back divisor 这边 totally 这个 degree 是多少是完全一样的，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这个 degree 就是这个 degree 这样子。所以 in particular 呢，我一开始讲 introduction 里面讲说，如果是 elliptic curve， elliptic curve 的定义就是均的是 one， 均的是 one curve， 因为均的 zero 我们就完全搞定嘛，均的 zero 就完全搞定，就是均的 zero 就是 p one， 所以再来当然看均的是 one。就是1 curve 叫椭圆曲线，然后椭圆曲线这个就跟你讲说，你只要在椭圆曲线上、哦、找一个 degree 3的 divisor， 就找随便找三个点，我、哦、随便找三个点，这样的 divisor 做出来那个 line bundle， 它就可以 embed， 我、哦、会把这个椭圆曲线呢 embed 到哪里呢 ？embed 到 P2， 哦 ，embed 到 P2，embed 进去的影像是什么呢？是一个 cubic curve，、哦、是一个 degree 3的 cubic curve，、哦、这样，所以这就是你昨天里面我介绍的第一个结果。那我想我就讲到这边、哦、就是。这个很抱歉，就引子章里面有讲了另外两个，就是椭圆曲线上的群结构啊，这个对，就这个好吧，我上面有写哦，不过就没有办法继续讲了。OK， 有没有什么问题啊？